大家好，我是蔡律师。我们这个讲座的题目是2020年 H1B 签证申请新规和流程。我们现在呢是2020年初，但是呢我们需要注意，即使是今年申请的 H1B， 实际上呢从理论上说是2021财政年度的。生效的日期呢是2020年的10月1号或者此后，这个呢已经算是2021财政年度了，所以如果你看到移民局的相关的文件需要注意。当然我们申请的时间还是2020年。我们新卫明律师事务所呢在过去若干年里为很多申请人成功的取得了 H1B 的批准，保持了高批准率，基本上呢凡是抽签抽到的绝大多数都批准了，有的是直接批准的，有的呢是在回复 RFE 关于 specialty occupation 或者是 employer-employee relationship availability of work， 然后过去还有 level 1 wage 等等。像这样呢这个回复 RFE 以后都绝大多数得到了批准，那么也有一些是直接批准的。那么大家可能听说过，从今年开始呢H1B 申请的抽签流程呢有一点变化，那么我们现在呢给大家介绍一下供大家参考。那么根据移民局的新规定，现在呢雇主如果要为雇员申请 H1B 需要先在移民局注册，然后再抽签，抽到了以后呢再办理后续的手续。那么雇主呢或者是他们的代理人，比如说律师事务所，可以在3月1号到3月20号之间完成这个注册手续。注册的时候呢需要提供公司和员工个人的信息，接下来呢在注册结束以后，移民局呢会举行这个抽签，先是抽所有人的，有65000个名额，这65000个里头呢有6800个名额是要单独划出来，根据贸易协定是给来自智利和新加坡的申请人的。此外呢其他的就是所有的申请人一起抽，抽完了以后呢另外还有20000个名额是给在美国境内获得硕士以上学位的人抽签的。那么抽到的这个申请者呢包括公司和代理的律师会收到来自移民局的 email 通知，接下来有90天的时间啊，可以准备和提交 H1B 的申请材料到移民局，移民局呢在收到以后处理。如果这个90天呢我们现在认为估计呢会从今年4月1号算起，就是说抽到以后呢可以有一直到6月底的时间来提交申请材料到移民局。新规定呢会带来一些变化和几个问题我们在这里讨论一下。首先呢我们看到这个注册的成本相对来说比较低，不像以前一样需要准备了全套的材料提交到移民局等待抽签，而这样提交的呢大部分都没有抽到，因为从数字上来说嘛，过去几年里一般来说每年都有20万以上的申请交到移民局，而这个抽签抽到的呢只有8万多，所以呢这里面一半以上准备了全套的材料最后抽签又没有抽到。那么现在呢采取先注册的手续就可以避免时间和金钱的浪费。但是相应的呢今年可能会有更多的公司为员工来提交 H1B 申请，因为以前说啊我要交 H1B 要准备全套的材料，要填表 petition letter， 要有各种相应的辅助的材料，因为你抽签抽到了再补交材料就不行了嘛，所以呢对于一个雇主来说要确定支持员工的 H1B 是一个相对来说啊比较重大的决定， big decision。 那么今年呢改成这个注册，那么注册相对来说就会省很多事情，很多雇主都会愿意先注册，然后抽签抽到了以后还有3个月的时间来准备后续的材料。那么相应的呢如果有更多的公司来注册和提交申请呢也会影响到抽签抽中的机会。那如果说我交不止一份申请是不是就可以呢？为同一个申请人啊，说我找到不止一个 H1B 机会提交不止一份 H1B 申请，原则上还是可以的，但是有很多限制。移民局呢会限制所谓叫 duplicate filing， 什么意思呢？这家公司为同一位员工提交2-3份申请，不是一份，不就增加了抽中的机会吗？移民局呢是不允许的，因为认为这不公平。那或者说我这个公司里面比如说同一位员工用 analyst 交一份申请，
programmer 交一份申请， manager 再交一份申请，是不是可以呢？那也不行，同一个公司为同一位员工只能交一份申请。那或者说我自己开了三家公司，每一个都为同一位员工交申请，行不行呢？当然也不行，这样叫 affiliated company。或者是母公司子公司，或者是同一个人同一伙人控制的公司，像这样为同一个人提交申请也不行。另外呢还有一点尤其要注意，就是说我有一个公司，那我的朋友有一个公司，我们为同样的职位提交 H1B 的申请行不行呢？按照移民局现在的规定和说明也是不行的。如果是same or similar position， 那移民局怎么样来判断 same or similar position 呢？当然这个 case by case， 根据工作的 title， 工作的地点，工作的职责等等来确定。当然如果说同时被几家公司录用了，他们都愿意为我来提交 H1B 申请，那是不是可以呢？原则上当然是可以的，这样也增加了 H1B 抽中的机会。但首先那么那个人需要有足够的资质以及机会得到像这样 multiple H1B 申请的机会条件。那么另外呢还有一个 cap gap 的问题。我们知道呢OPT 是吧，包括 OPT extension， 如果说在 H1B 生效前就过期了，但是呢 H1B 抽中了，那么移民局有一个cap gap 的 policy， 可以让 OPT 延期到10月1号生效。但是现在呢这个 H1B 程序改变了，抽中以后呢你可以到6月底提交 H1B 申请，这样当然有更多的时间准备，但是从另一方面你提交的晚了，移民局不一定能在10月1号以前批准。如果要依赖 cap gap 的申请人，到了10月1号如果你的 H1B 还没有批，那么就会有一些麻烦，可能就不能继续工作下去了。你还可以在美国继续等着这个 H1B 的审理结果，尤其是如果移民局发出了 RFE， 有充分的时间来准备这个回复，回复以后移民局还要用更多的时间来审理来处理，这很有可能呢等到 H1B 申请批准的时候就远远的已经过了10月1号。那怎样来预防避免这个问题呢？公司虽然有90天的时间在抽中以后提交 H1B 申请，但是考虑到这种情况，如果公司有这个需要，我们还是建议呢尽快的提交，你不一定要等到六月底，你可以在四月里抽中了 H1B 以后呢就提交申请到移民局，这样呢可以有比较充分的时间，可以更好的确保在十月一号以前得到 H1B 的批准。那我们前面提到了现在申请的呢是2021财政年度的 H1B， 所以呢申请人的 H1B 身份的开始日期只能是在今年的十月一号或者此后，不能定在更早。当然这是都是对于第一次申请 H1B， 就是此前没有过 H1B 的申请人来说的。另外我们大家当然知道，如果是你原来是在科研单位啊等等这样的这个 non-profit research 的地方拿的 H1B， 那么如果要转到公司申请 H1B 呢也要经过抽签的手续。当然另外一个 option 是 O1 的签证，可以参见我们的其他的 YouTube 的视频。提交 H1B 申请需要哪些材料呢？简单来说，当然你要申请费，目前的申请费用呢是基本的 IL29 的申请费是$460，另外呢有一个 ACWIA fee， 这个原则上是用来培训美国工人的，对于小公司要$750，25人以上大公司要$1500，还有一个 fraud prevention and detection fee 要$500。另外如果是你想要使用加速审理这个 PP 这个费用呢最近涨了一些，现在是$1440。还需要什么呢？那你当然需要签字的 IER9 表格，雇主呢需要在这个表格的第6页和第14页签字。我们听说过一些因为抽中了但是表格填错了而造成申请被拒的，这个比较可惜。那么前面提到H1B 生效日期也需要注意，另外你当然还需要各种 supporting 材料证明这个是一个专业职位，需要有本科以上的专业人士来做，公司有这个需求，个人有这个资质，个人的背景和这个职位匹配。我们提供什么样的服务呢？
根据这个 H1B 签证申请的新规和新的流程啊，我们可以帮助雇主为员工的 H1B 申请完成注册的手续，并且回答雇主和员工在这方面的问题，收取少量的费用。如果万一没有抽中呢，我们会提供免费的咨询和后续方面的建议。抽中以后呢，我们会为雇主和员工及时的准备和提交 H1B 申请，并且呢，正式的收费，包括回复 RFE， 如果有 RFE 的话。具体是否适合 H1B 的申请，我个人的资质，我现在在做的职位，我这个公司啊，都是否符合 H1B 申请和批准的要求，可以联系我们，我们会提供免费的评估和建议。好，谢谢。